他们好可怜，如果没人收养肯定活不了。我们一人收养一只吧，长大了也跟我们一样天天在一起，以后我们不仅一起学习，也要一起照顾狗狗。小金小白多喝奶长壮壮。长大了小白会不会欺负小金？应该不会吧，他们一定会像我们一样好。作业做完了，我们来玩个游戏吧。好耶。咦，你看有新游戏，撸撸猫。正好我们养了狗狗，点进去看看，跟我们的经历一样耶。我们也是这么捡的小白和小金。画面好可爱，这个跟养狗会是一样的吗？狗狗要出去遛。它们长得可真快。是啊，没想到上了大学我们就要分开了。不管我们相隔多远，我们依然是最好的朋友。嗯，说好了，小白和小金也要一起。为什么上班这么累？妈妈好累，你自己玩一下好吗？唉，不知道她现在在干嘛。很久没联系了，她大概已经有别的好朋友了。唉，每日打卡噜噜猫，我的猫可被我养得真好。不知道它现在在干嘛？下周我们带着小白和小金见个面呀。回老家怎么样？太好了，正好我也想家了。小金，下周末带你去见小白。我